前面介绍。我们现在在野柳海洋世界的海底世界探索馆，好，我们是第一个进来参观的。我们从应该是国小毕业到现在才来第二次，事隔三十几年。他在干嘛？他在吸大便吗？这是什么啊？水母啊。啊，那也是吗？宝弟，这水母这个很特别，这种水母很特别。嗯。哦。好可爱哦。现在还有一只吊在这里。好可爱哦。好可爱哦。这还可以看。嗯。到这边。丰年虾。嗯。这里。会不会金鱼吗？不过我现在看到鱼，倍感亲切。因为我们家有太多的鱼，今天还生小宝宝哎，生小鱼。不是金鱼啊。嗯。嗯。真鳄龟。有啊，啊，在这下面啊。哦，哇，好大啊！这是海龟吧？嗯，它写真鳄龟啊，不绿蜥龟啊。其实是很大哎、欸，你也超大的好不好？这应该养很久了。嗯。那是大便吗？嗯，应该是。你要不要去捞？海的磁雕啊，海的雕鱼，它的颜色，漂亮。哎、欸，那边有颗头哎、欸。哪里？哪里？哎呦！哎、欸，你看这个。石斑呢？这是石斑。你钓的就是小只、大只的石斑。我钓的是黑色大只。哎，旁边那是死掉的鱼吗？它躲在那吧。可是它怎么会这样子啊？睡觉吧。好像死的，我吓死了。那你看那边那只也是躲在那不动啊。对啊，可是它是直的。嗯。它眼睛动而已。嗯。盗贼的感觉。这个是精灵鱼。那个、啊，你看那个鳗鱼啊，很好玩。那个垦丁也有看过，它头会伸下去。花园鳗，下去了，下去了，起来，起来，要起来了，那只要起来。那这个上面这个是大鳞梭。小只哎，讲戴帽子，我就想到戴帽姑姑。
我不是贵真当的才艺，哦，一条一条的才艺。和海星在旁边，这有点像热带。好白哦，好丑哦。对啊。这鱼还蛮厚的哈，而且蛮厚的。哦，它鼻雕哎，好厉害，雕。嗯，对啊。好，它雕。这个哎，这个很丑。这个好像就你刚刚说的那只啊。嗯。这边啊，熏的。
有两只蓝的在斗啊。哪只？那边有两只蓝的在斗啊。嗯。刚刚在斗。好可爱哦。这种黑黑也是明眸的运动，还可以。细细长长那个蓝蓝的那个颜色，哦，挺好。细细长长的那个，它这个没有标啊，我不知道那是什么。你看那只黄色的那只嘴巴，叫做也是雕。那个不是就是那个什么出现过的、啊，就是会忘记录的那个什么力啊，嗯，是不是力啊？毛力啊，哦，好丑哦，那嘴巴，嘴巴，这颜色真的是很缤纷的，多力，哦，多力啊。在这边、啊、哦，比目鱼，对，比目鱼就叫蒙婷啊，上面那个叫牛角，他说俗称叫牛角，叫角香豚，角香豚。这边这也是石斑呢、欸、嗯，石斑，你们觉得都好像在睡觉哦？对啊，石斑很长都不动啊。它是石斑，它是鼻雕。瞧那么大力动不动？你们过来一下，我要告诉你们一个。蓝猪齿跟花斑龙。这边没什么，走。看不到。嗯。哦，鲨鱼，鲨鱼啊，水晶宫喂食秀是十二笔鲨鱼哦，它跟海星一起啊，它叫白鳍鲨，也叫三尺鲨，这应该有两种鲨哦。看完很想吃生鱼片。它躲在洞里面呢。这里也有。嗯。它长得好像那个我们吃那个头鲨。嗯。头鲨的头。金门，金门跟澎湖那边才有的。嗯，这两个好像两个人都在一起。嗯。啊，这是搬过来了，可是。嗯。通常是搬过来的。哎、欸，你刚刚好可以看到他的背里面，他自己搬过来了。他刚刚在挣扎了。有点像螃蟹里面。
因为他怕被冲走啊，所以他勾着，对，他勾住了。你要去吃就有了。全部挤在一起哦。对呀、啊，你看那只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我说这是，就是我说我鼠烂，它是怎么挤的、啊？这边恶心啊！哦。嗯。